眼前这位大叔一把薅住天鹅的脖子，然后抱起天鹅就逃离了这里。没想到过了一会儿，大叔又去而复返，准备将另一只母天鹅也打包带走。为了保护未出生的孩子，天鹅妈妈不惧危险朝大叔展开了攻击。原来大叔发现天鹅夫妻的巢穴离河畔太过接近，周边的河水已经有蔓延的趋势，一旦河流水位上涨，鹅蛋就会被水浸泡，从而失去温度。于是好心的大叔决定给他们换个安全的家。他在不远处找了一个地势较高的位置，先是用干树枝摆弄出一个雏形，而天鹅爸爸为了保护孩子和妻子，不断地对大叔发起攻击。不过大叔还是顶着压力将新巢穴布置完，然后将旧巢穴按在新巢穴的上面，大叔便将鹅蛋一一放了进去。当带着天鹅夫妇来到新巢穴时，看到了自己的孩子都还好好的在巢穴里后，他们这才安静下来。期间好心的大叔会时常通过监控观察着天鹅一家的情况。几天后，旧巢穴已经完全被河水淹没，多亏了大叔及时的出手相助，这才拯救了天鹅一家9口。